不是，哎，压了好几天，哎，终于给我翻过来喘口气了。哎，我的脸都烂成这样了，怪不得这么疼呢。哎，干啥呀？别碰我！还什么玩意儿啊？我都来给你清理烂肉的吗？来人，给我扒点。啊，疼死了！啊，哎，这怎么越疼越深呢？都怼到我骨头了。哎，还有一个痛啊，疼死我了。哎，终于完事了。哎，这手术跟上瘾似的，太难受了。你那骨头不方便，得让你儿子多给你翻翻身啊！这老爷子也挺能忍，那乳糖都烂成这样式了才吱声啊！别人儿子还劳命。